招聘会是介于学生和用人单位之间的桥梁。俄罗斯人民友谊大学定期举办招聘会，为大学生、毕业生提供不同方向和专业的就业机会。实际上，我们现在有很大的人才需求。我们与多所高校签订了支付大学生薪水的实习项目合同。我们欢迎年轻的、有能力的大学生们加入政府部门工作，非常有意思，需要有较强的沟通能力，会外语者优先。莫斯科市政府、首都行政部门、联邦服务部门做好了为友谊大学在校生和毕业生提供就业的机会。此外，还有派往全球知名公司雀巢、Zara 的就业和实习机会。外派进修的机会让我们实现自我，并不是说一定要做什么职务，但求实践尝试。因为对于年轻学生来说，很难找到一份立刻能知道自己是否相关的工作。现在友谊大学给大家提供了面试的机会，当场即可收到著名企业的邀请，交换名片和手机号，这是学生们走向成功之路的第一步，毫无疑问，这也是最重要的一步。